宝村，就是盘子才买面包，台湾之光哎，这很贵啊。贵是有道理的。我刚好订了一个德国世界面包冠军玫瑰丽丝面包，我等下给你吃一口，那么贵我自己吃就好了。你一口给我吃。不要订呢，不是随便都有哎，370，谢谢。比我脸还大，我觉得你脸跟他一样大。这个面包特色是使用老面，年纪要超过多少？这是它的秘密。玫瑰花是用普里的梅开4度玫瑰，开了4次的意思。没有，这是它的名字。重点是它不会跟龟，这龟是什么？会噎到，越嚼越香，你会一直分泌唾液。如果你不是用老面的话，会容易干。那我们家有没有什么比它还厉害的？我们有柠檬塔跟马卡龙凤梨酥啊，因为我们是用在地农产品的法式的做法，其实它这个也是一样。我们是台中10大伴手礼，还有米其林推荐，一样是台湾之光。还有米其林推荐吗？它不用米其林推荐啊，是世界面包冠军呢。这米其林弱了。